车马练兵，凿山冶铁，气力所向，人心归一，所以秦归一。而诸国为六，是一亦归，而六亦分。然后才有苏洵所说六国会齐。 再有苏辙所说：“诸国不食韩魏两国帝师之贵，而秦食之。”更有苏轼所说：“屯室自重。”嗯，袁诺这是多有所感呐。是。 那今日就各做这六国论吧，散了吧。谢教诲。六姑娘留下。不管把你多少次，你要让国兴合法，不许耽误日子。 学究，哎呀，你这一手字啊，学生惭愧。庸字写好了，其他什么字都能写得好，此乃王右军留下的法门。啊，你写个庸字来。 写得好的话，今日就不用抄书了。那学生还是抄书吧。嗯。学生苦练多日，实在没有寸进，不敢在学究面前献丑。无论学究罚什么，学生都甘愿受理。也好，人啊，固有自知之明。 多少祸事都是逞强显能惹出来的呀！好吧，那就抄一遍《盐铁论》吧，三天教我去吧。盐铁论，学究，你这不是冤我的吗？盐铁论这许多字，您再饶我一天，四天，四天可好？公子找什么呢？我的玉佩上哪儿去了？ 那我给学究做一碗陈菜鲈鱼羹。前些日子，学究不喜欢小厨房做的鹌鹑，今日来了笋，我再给您做一道三鲜笋炸鹌鹑，再配上浓浓香香的鲈鱼羹。公子，你的玉佩我找着了，就放在书里边。 次日，再多一天都不许。谢谢学究。两碗笋，两碗。绝二四之。那又被罚抄书了呀？那不如姑娘找人帮你写。四姑娘，四姐姐怎么会帮我写啊？她字写的那么好，装学究一看便知。 是，奴婢是个蠢的。那五姑娘呢？她还求姑娘给她绣荷包呢。姑娘要罚字，可就没时间给她绣荷包了呀。不如叫她帮姑娘写。她哪是求我绣荷包呀？她那是命令我绣荷包。这两者之间差别可就大了。我这两个姐姐，我不敢求她们做什么，只要她们不害我，就已经算是对我很好了。姑娘这话不对。 盛老太太最疼姑娘，谁也害不了姑娘。是呀，祖母最疼我。若是让她知道我这手破字还要找人替我写，那她可得伤心了。那我陪姑娘写。嗯。六妹妹。小公爷好。你家两个姐姐，都叫我做云若哥哥，怎么偏你这么客气啊？
六妹妹，近日虽冷，不过永昌伯爵府的吴大娘子，在新城门外开了一个暖场的马球场，四周围了围毡，里面跑马、击球，城门还降低了一半，很是有趣。府里可曾去过？不曾去。那好，那下次我找他家六郎要了妖铁过来。 哦，对，吴大娘子还做了博彩，都是些漂亮的首饰，六妹妹见了也一定喜欢。我家姐妹几个都不会打马球，小公爷就不用费心了。不费心，不费心的，去伯爵府不过一盏茶的功夫。 时间不早了，我们得回院里去用饭了。是啊。今日六妹妹下课，为何这么晚啊？双学究说我们姑娘字写的不好，要抄书呢。又要抄书了？那我替六妹妹抄一半吧，我能学你的字。学究罚我抄字，是为我好。 这么好的笔给我用，糟践了。小公爷干嘛给姑娘比呀？再给两斤菱角多好，又粉又甜的。冬日的菱角是稀罕物，哪那么多呀？小公爷是怕我笔不好才写不好字。小公爷怎么傻乎乎的？姑娘你的字再好的笔也写不。胡说，哪那么差？怎么胡说了？那老太太。 一面教你骑马，一面教你写字，什么水里捞月，风随流星的球技，姑娘一学就会。偏偏这手字，姑娘你一时怪笔，一时怪墨，还有怪纸的呢，就没有写出一个好字。有些事儿不行就是不行，天生就是不行，最好是别指望。不明白，姑娘是说字吗？ 小公爷就像是雄鹰，雄鹰矫健，是飞在崇山峻岭上的。我只是屋檐下的羽燕，远远看一眼就行了。既然没生在一个窝里，也别指望能与它同行。怎么不行？我们姑娘是天下最好的姑娘。 我要是像你这么想，那不就是自己骗自己了吗？梨花院落融融月，柳絮池塘淡淡风。
燕通叔的词是真好啊，姑娘最懂颜相公了。要是颜相公还活着啊，一定认姑娘做知音。我说什么呢？哎呀，哪有什么柳絮，附庸风雅。你们林溪阁的人啊，就是见人说人话，见狗就知道汪汪的叫。五妹妹字都认不得几个，还厚着脸皮来说我，不知道笑歪了谁的嘴。 自古像我这样的嫡女呢，只管学掌家之事，独挡一面做主母，不像你家做小妾庶女的，之后出了门子也只会吟风弄月的妖精做派。五妹妹不过是嫉妒我罢了，端着嫡女的牌匾。嫉妒？我嫉妒你什么呀？ 你嫉妒我跟袁若哥哥谈事论次好不畅快，而你呢，端着嫡女的架子，跟他却话都说不上两句。五姑娘，你干什么呀？这是我们姑娘的。 看看这笔，好看吗，四姐姐？你瞧瞧，这笔头应该是北境的紫豪做的吧？嗯，形如柳玉，最好出风了。还有这笔斗，可是西花牛角做的呀。对了，嗯，这声音多脆呀，这可是绿丝紫檀的声音。 怪不得这么脆呢，哇！六妹妹的东西向来是祖母恩赐，与你什么相干？祖母一向质朴，哪有这么名贵的东西啊？这是袁若给我送的，给你。什么？小公爷是可怜我字写的不好，今天还被学究罚抄了一遍全本的颜帖论。 所以才把这笔匀给我，说是笔好一点，字也能写得好一点。就你那笔破字，送给你官家的御笔也写不成体统。你别管提不提统的，反正这笔你是没有。说的好像你有似的，怎么没见袁若哥哥送你两支？我不在乎。其实四姐姐说的对，若是字写得好，就算是沙地为纸，树枝为笔，照样也能写好。 像我这样的，就算是官家的笔也没有用。正好这两支笔，两位姐姐一人一支，配成一对儿，这才配得上小姑爷这么好的笔。嗯，谢谢啊。